就是非常感谢说，有很多人，像今天有哈库跟英佐两个人，他们今天就是一直回很多，就是今天的，就是跟 CoFi 在 CoFi 上面就是回，实际也在做必要的动作这样子。然后有一些是真的，有一些是假的，对他们非常努力。然后再来就是在程式方面，写扣做工的部分呢，今天有第一个是Eddy 帮我们把那个我们原本 URL preview 会破版的问题把它修好，然后再来就是目前立安还在做的一个东西，就是之后我们在那个 Cofax 的每一个回应下面会有一个 copy 的按钮，按下去之后就会把整篇东西，包含它的包含它的回应，还有它的那个 reference， 把它放到剪贴簿里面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在复制贴上的时候会比较方便，不用在那边一直复制贴，或者是连接太长被截掉的问题，都会因为就是立安的这个来解决这样子。然后也感谢就是蝴蝶跟青瓷今天的参与还有帮忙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今天没有来的 TT Cat， 他其实有在前几天帮忙做了一个很有趣的东西，就是他其实 TT Cat 他很在意说一则讯息在网络上到底流传的时间到底有多长，第一次送进来，第二次送进来，第三次送进来，这一整个 time span 有多长这样子。所以他就做了一个，就是我是给他 Google Analytics 的资料，然后他就做了一个这个表，这个表很有趣。像这个表的话，就是说哦，这篇文章它在 Cofax 的记录的范围内，它就存在了341天，也就是快要超过一年的时间。而且这个一年的时间，这341天其实就是我们开始记录 Google Analytics 到现在的每一天，就应该说就是从开始到现在都有在做，都就是刚好头跟尾都有收到资料就对了。所以像这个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出，哎，这一则它的传进，我们 Linebot 的状况就有点像是，这里，就是它从这个4月1号开始，我们有资料开始，它就一直常常的被转传进来，然后到即使一直到昨天都有人传。那这则讯息是什么呢？我直接去看了一下 ，OK， 这则讯息刚好就是我在 Cofax 第一次报告的时候用的范例。就是不要把，就是如果有人朝你的挡风玻璃扔鸡蛋的话，不要启动雨刷，这件事情完全是错的，就是92.5%，对，92.5%，这个完全就是国外的那个啊，你看，这个完全就是翻译出来的中文嘛，不是我们一般讲的中文，对，超怪的。好，所以就是我们之后会把我们的把 TTK 这个东西把它放到我们的官方，我们其实有出一个 analytics 的报表，然后我们会把它放在同一个报表里面，让大家就可以来参与。这些就是非常长寿的讯息，其实都很奇怪，就是都是那种就是长辈们会用来彼此寒暄的讯息，对。然后再来是我爱家我解惑，我爱家我解惑今天有 JC 跟人文还有比林帮忙找资料，所以我们今天的成果就是原本这边几乎都是红色，就是还没有整理好的，几乎我们到就是新年前的这些讯息，我们都把它建档到就是 Answer Family 资料库里面，然后也标好段落。然后呢，有一些还没有回完，不过也有一些，可是这边几乎都已经回完了。所以现在呢，大家如果未来在接下来的几天，在网络上发现了一些神秘的言论，然后你想要做一些回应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复制到我爱家我解惑去，然后搜寻，然后你就会看到哦，这边刚好我们这一则讯息是有建档的，而且呢，里面的每一段都有人做回复。甚至是哎，你看到这边有一个影片，这个影片的内容，刚才这个讯息里面有影片嘛？影片的全文在这边，然后在全文里面也有人帮你标好说，哦，这些讯息可能有点想要回应，该回应的。那这边其实都有，就是有刚才的，就是这次人伟跟比林帮我们通通都回好了，所以之后你就很有一些，就会比较有，当你面对这样的讯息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可以回哪些讯息回去这样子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两个专案的报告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
伙伴跟我爱家我解惑。